大家好，我老牛啊。正如你所见，今天这期是怪兽的专场，给大家带来的是 ACT 的巴尔坦星人和雷德王啊。我们先来看这盒巴尔坦星人吧。老牛也有一阵子没测评过这种 1.0 的黑盒 ACT 了，我们依然是简单过一下包装盒有图案的地方。可以看一下这个配件真的算不上多。我们先来看一下这款的主体吧。可以看到这个巴尔坦星人是一个2代版本的。这个时期 ACT 走的其实还是一个偏还原度的路线，整体看起来还是比较瘦的，特别是腿啊，看起来非常纤细。2个眼睛用到了透明零件，然后看到身上大面积其实用到了一种棕色的涂装嘛，像是眼睛下面的部位呢会用银色来点缀出一些高光，这样子整个质感就看起来没那么单一了。包括身上在棕色的涂装上面也会有一些灰色的涂装来点缀一些做旧的效果。就老牛第一眼扫上去的话，作为一款14年前的产品，能有这样的表现真的可以说是很赞了。这2个钳子的根部用渐变涂装还原了金属炙烤的这么一个效果，可以说老牛还是挺喜欢的。这2个钳子也是有正常开合机构的，然后胸口上的这2片也是有一个还原剧中的翻开效果，里面也是有这种反光板的刻画的，玩起来也是非常便利啊，根本就不需要替换零件，这点还是非常好的。腿上面这些倒三角纹理其实是印刷上去的，可以看到可能当时印刷技术还不成熟，可以看到一些比较明显的像素点。我们来看一下这款巴尔坦星人的可动性，头部基本上是没有任何可动的，就连转头也做不到，手臂平台还远远没达到90度，曲轴也就只有90度，但是这个小臂是有很多关节连接的，所以说整体来说可动性还是可以的，而且这些关节都是可以平转的。然后这个腰的可动性真的非常小，非常局限，而且下面的胯到腰其实是没有任何可动性的，只有上面胸到腰这一段是有一段球关的。大腿前踢能到一个90度，侧踢基本上可以说是没啥可动性，屈膝还算是非常可以的。脚踝有一处平转关节，脚的左右接地性基本上可以说是没有的，脚尖的可动性也可以说是基本上没有多少。这个可动性基本上注定了它只能拿来站尸，你想拿它来做一些比较有张力的 pose 是很难的。然后这款的大小也是比较少见的，能适配 SHF 的了，它会比一般 ACT 要矮一些。目前老牛知道能搭配 SHF 的就是 1.0 的扎姆夏、马格玛星人，还有这一款。剩下像是一些怪兽角色搭配起来应该也不算特别违和吧。然后是附属的这2个特效件，直接将钳子掰开装进去就可以了。C 型扣一下就装好了，安装体验算得上是非常好的。之前老牛说这个东西安装体验不是很好，纯粹是老牛云完了，听别人说这个东西很松啊，可恶的水友居然提供假群爆，老牛这就去雷服他。总的来说这个特效件效果并不能算是特别好吧，但是好歹是巴尔坦1代2代都有的招牌技能，附属了总比没附属好。然后本款总共是附属了6个这么一个小巴尔坦的配件，可以看到这么小的尺寸做的还有鼻子有眼的，还是非常可以的。但是这个小配件就纯粹是为了附属而附属，这款产品并没有附属别的配件来搭配这个小配件来做出一个有意思的玩法。如果能附属一个能开合的宇宙飞船里面搭载这些小人，那才是有意思。单给这几个战斗站不稳的小人可以说是基本上没啥玩的。OK， 接下来轮到这款雷德王了，我们这边简单过一下盒子。我们首先来看一下这个雷德王的主体。首先我们看到这个眼睛的高光其实点的是有点智慧的，就是非常草率的点了个白点。嘴巴可以进行一定幅度的开合，但是和 SHF 比起来，这个开合幅度实在是太小了。牙齿以及嘴巴的刻画其实做的还是非常可以的。然后这个身体老牛觉得做的有些太油亮了，真的很没质感。而且可以看到这些青色的涂装涂的并不是特别好，原皮套这些青色的地方应该是在缝隙里面的。到这款产品上，这些青色的涂装面积这么大，很多地方的看起来就像出界了一样。然后这款的可动性其实做的也是挺差的，虽然说看起来被分割了这么多关节，但是每一处可动性都是挺有限的，并没有什么让老牛非常惊艳的地方。硬要说的话，就是这个尾巴因为分了很多段的原因嘛，各个方向的可动性自然也是没什么太大的问题，而且尾巴做的格外的长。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配件，首先是这个石头，这个石头可以说做的挺没质感的吧，看起来挺油亮的，涂装基本上没咋上，而且上面还有非常明显的合模线之类的。将附属的手型与这块石头的装位进行连接就可以了。里面还附属了 SHF 所没有的这么一个石头飞剑的特效件，这些石头飞剑的动感做的还是非常不错的，但是还是那个问题，这个做的太油亮了，真的一点质感都没有。上面还能看到合模线，这款的价格还是 SHF 的2倍，老牛是觉得这款真的没啥必要买，这款真的做的很一般，也不知道为什么现在价格这么高。然后这款巴尔坦2代的话，老牛觉得素质还可以吧，但是现在这个价格肯定是非常没有性价比的，6张都够老牛去洗脚3次了。这款其实完全不用急啊，这么多年过去了，基本上没啥涨价空间了，等市场价跌一跌，或者说蹲个好价入，这个素质玩起来还是非常舒服的。OK， 那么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我老牛，咱们下期视频再见。